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各位回到你宝贝的指甲频道。这一期来谈一下子沟炎哈，遇到子沟炎我们该怎么做指甲？首先看照片，他的小指头其实是有子沟炎的，有吗？看不看得到？应该看得到了。看不清楚没关系，我不要给你看来。好，子沟炎、甲沟炎，好，小拇指有看到？红红肿肿的那块，这是甲沟炎、子沟炎。今天这个例子呢，其实他已经做了一阵子的指甲矫正了，然后整个状况也都很稳定啊，不小心把自己弄成子沟炎。左边是2019年8月份的状况，右边是2020年12月的状况。其实现在的指甲已经很漂亮，很漂亮，好，在追求完美的过程当中了。但是今天我们不是谈矫正的细节。如果说各位想要知道为什么可以这么厉害的话，简单来说，那就是指甲矫正计划，透过一个矫正型的凝胶指甲，准时回来修补，好好保护指甲。另外呢，做好日常保湿，指月油跟万膏认真擦，好让它越来越好。但是这不是重点，我们今天来讲子沟炎跟甲沟炎，好，基本上它是一样的东西啦哈。啊，指的就是指甲两侧指缘的皮肤发炎了。再简单说，就是手指头旁边一些小伤口，好所引起的感染啊，这够简单了吧？怎样会引起这个问题呢？例如说抠咬指甲、撕抠皮肤。好，或者是乱剪这个指缘旁边的皮啊、肉啊，剪得太夸张啊，导致的肿胀、红肿、发炎、流脓，或者是超痛的状况。先看一下一开始2019年08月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呢还没这么严重，那时候是属于硬剪厚皮的时代，所以哇哦，可以看得到它的剪啊皮啊是非常厚的。到了最近当然你变成细皮嫩肉了啊，这个时候忍不住过去撕肉刺撕过头了，有个小伤口，导致于子沟炎产生。看不清楚，大家再放大看一下有够大了吧？透过这个照片应该可以看得出来，它指缘旁边是肿胀跟红肿的，而且有明显的发炎，甚至还有一点点的脓泡，再加上超痛，超痛！矫正之前的客人都不觉得手上受伤会痛，可是矫正到后面尤其是快结束的时候，哇，一点伤口都好痛好痛好痛！其实我觉得痛是一件好事情，痛在提醒你不要再破坏它，以后才不会再回到过去严重破坏指甲的状况。你说是不是？子沟炎正确的处理方式，子沟炎正确的处理方式当然是要找什么皮肤科医师就诊，并且依照医生的指示使用外用药或者是口服药。另外要避免各种的破坏跟刺激，同时间还要维持皮肤基本的健康，不要破坏它，而且做好保湿，不要一直去碰刺激的东西。那甲沟炎可以做指甲吗？在我们这边所秉持的方式是新客不行。如果说今天是全新的客户，他都有甲沟炎、子沟炎的话，我们一律先请他们先就医一律先看医生，先处理这些问题。矫正中的客户呢，难免也可能把自己弄成子沟炎。如果说今天他的甲沟炎非常非常的严重的话，我们就会跳过那一指而不做指甲，直接跳过，把那一指卸掉之后直接跳过，不要去更多的刺激。可是如果说今天没有很严重轻微的话，那我们就会用高技术的方式去避开伤口。今天这个 case 就是它不是那么的严重，所以我们才用我们的技术去避开伤口，去帮它继续做矫正。子沟炎卸除指甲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子沟炎卸除指甲要注意哪一些部分。今天在他的小拇指有甲沟炎的现象。如果说今天是新客户有甲沟炎的话，我们就建议他不要做指甲。可是如果旧客户的话，我们就把它搞定这件事情。可是这个甲沟炎实际上是个很难处理的事情，等一下要请我们的同事展现高超的技巧。卸指甲的时候不可以磨到旁边任何一丁点肉，因为一磨它就会大出血。好，有看到这时候你看我们是不是用我们的手去包住它的，用手包住皮肤去保护它。为了不要伤害到它的皮肤，我们在卸指甲的时候特别卸特别的慢，一点一点慢慢卸，是非常好。越到下面层，越到边边就越危险。你可以看到我们的速度就越来越慢。然后我们也用更多的自己的手去贴着它的皮肤。子沟炎修磨示范，
在面对子沟炎的指甲的时候啊，更要去注意的事情是修磨。修磨的时候呢，磨棒如果磨到伤口，会造成非常非常严重的后果啊。接下来我们去现场看一下 Peggy 是如何帮他做修磨，如何避免他受伤的。这个例子比较特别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有甲沟炎。我们刚才前置的时候就非常小心，修磨更小心。可以发现 Peggy 平常修磨没有这么慢的。Peggy 用他的大拇指压住这个客户的伤口。Peggy， 请问修这样子的指甲有什么特别的秘诀？经验。当 Peggy 话这么少的时候，就表示他在很认真在修。那就我帮他讲好了，我会轻轻压住客户的指肉，然后呢，把它旁边拨一点点，然后慢慢的拉过去。在旁边有小肉刺的时候，你去给它扯起来。对。打屁屁。小肉刺不要乱撕，这个我们刚刚前面好像有提到哈，他这次会甲沟炎哈，就是因为他乱撕小肉刺。来看一下现场 Peggy 的解说。它这里这种翘起来，如果你有这种像这样翘起来的时候，你不要去撕它，因为你这样一拉它，你会连后面健康的皮肤扯起来。因为那时候上班很烦，哦，好吧，你下次很烦，你就咬旁边的工作伙伴。同事啊，烦死了，然后咬它这样子，咬别人的。那 Peggy， 请问有肉刺该怎么办？有肉刺的话，勤擦万用膏，让它自然的代谢，或者是真的受不了会勾到，拿个小剪刀，把它比较脱离的部分轻轻的剪一下就好。那如果说想剪又不敢剪怎么办？就最好不要动它，就是来做手部保养啊，或者是说就勤擦膏，让它自然代谢。可以约你吃晚餐，请你帮忙剪吗？有点难度哦，因为我是宅女。那约你吃宵夜，请你帮忙剪可以吗？除非那个东西很好吃。老板娘，你这是难搞定。对啊。指甲矫正计划，各位一定觉得很好奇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可以从左边这张图变成右边这张图这么成功呢？那是因为客户选择了我们，为他提供了指甲矫正计划，用矫正型凝胶的再配合指缘跟万用膏，非常认真的日常保湿，才能够越来越好。广告到此，话不多说，我们来贴下一个主题，那就是美甲日常。这个甲沟炎的例子呢，后续精简一下，看一下我们后续还帮他做哪一些小细节。小弟我要先告退了哈，感谢各位陪我到这边，不要忘记后面还有一段哦，看完它哦，先走哦，拜拜。其他这就没有子沟炎算比较正常的状况，所以 Peggy 的修磨速度就突然间变快。所以如果各位觉得好像速度变很快不是因为我们快转，这是它正常速度。Peggy 修磨比我速度快多了。Peggy 修磨比我快呢，第一个 Peggy 天生比较细心，第二个 Peggy 在当时的基本功扎的比我还要深，第三个这个 Peggy 做事情快很准，第四个我修磨的时候都在跟客人拉塞，这也是时间比较久的原因。都在撩妹。我没有撩妹，我是安抚客人的情绪。撩妹，不然你问妈妈她是不是都在撩妹？这个不好说。因为男美甲师握着女性客户，他们手会比较紧张嘛，所以我的刻意表现出比较娘或者比较好笑，他们才会觉得比较放心这样子。昨天是不是有地震？我在台南，有没有什么事？你知道吗？我们台北震很大，可是我完全不会害怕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相信的不是地震，这是我跟 Peggy 心中的共振。他没有人要理你，没有在冷笑。我都没有理我这件事情。虽然我们有客户是一般兵种、步兵、宪兵，还有蚵仔兵、串兵。老板娘，你要笑一笑吧，这那么好笑。什么？我笑一笑啊！今天礼拜六很忙耶，我要是稍微 delay 的话，他们都不用吃饭嘞。我这笑话这么好笑，你还不笑？我为了要让他们每个人都有吃饭时间，我补充啊。谢谢老板娘吃饭。要是没有你，我怎么办？如果没有你，日子怎么过？我的心也碎，什么事都不能做。你有听过这首歌吗？没有，如果有的话就透露年纪，所以我要说没有。这是上一代的歌，你应该没听过吧？之前看那个古时候的电影才学会这首歌的。古时候的电影。什么叫古时候的电影？请你说一下什么叫古时候的电影。
果男生可以就叫他做啊。